Hello， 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我是老梁。今天我们来试玩一下王峰的冰霜奇迹皮肤，这个颜值啊，几乎是无可挑剔。不管是最基础的外观，还是那种流动的光效和特效，都是非常的给力啊！可以说这个皮肤做的还是非常给力的。而且呢，这个冰霜奇迹皮肤还自带一个沙沙沙的音效，听起来让人有一种很舒服的感觉。不过呢，这个皮肤有一个很大的缺点，就是贵啊！你要想获得这个皮肤，你首先要抽完一轮王者轮回，获得一个那样的石头，然后在兑换里面兑换这个皮肤。不过话说回来啊，贵有时候不是它的缺点，是我们的缺点。那么实际上手这个皮肤的感觉呢，手感是非常的不错，而且有一种感觉就是重击好像变快了许多。再一个呢，就是感觉这个王峰好像变胖了呢，可能是周围流动的光效造成的一种视觉上的错觉。如果说要给这个皮肤打分的话，100分我可能会给它打个99分。难得这个设计师能够设计出这么一套非常不错的皮肤啊！冰霜奇迹系列的皮肤呢，不管放到王颖身上还是王破身上，都是非常的好看。那么各位小伙伴们，你们喜欢这个新皮肤吗？喜欢的话可以留言在视频下方。好了，今天的试玩视频呢到这就结束了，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，各位拜拜。